沙师弟挑担牵马最是劳累，沙师弟先吧。二师兄探路讨斋最是辛苦，二师兄先吧。大师兄降妖除魔更是拼命，大师兄先吧。三位长老啊，些许脏衣裳而已，看我的宝贝。松下白月光哒哒洗衣机，独立8桶防交叉，一人2桶。齐活，没错，就是这款松下的白月光哒哒洗衣机，我一步到位选择了8桶，实现了8洗、8烘、8独立。为什么必须是8桶，不是9桶呢？因为8桶就能解决所有精致懒人的头号难题，它能做到真正的全品类零交叉。那放在之前我在用的单桶洗衣机，内裤、袜子、毛巾都得挤一个桶。现在啊，我直接给他们定了专属工位，平时1号洗内裤，2号洗袜子，3号洗毛巾，4号留着洗运动服，5号留给客人，6号洗浴巾，7号洗衬衫，8号专门洗抹布，并且8个桶的系统都是独立配置的，每一个都搭载了水氧防过敏功能和 UV 紫外线照射除菌，可以同时独立分区洗烘。标准的596毫米的黄金宽度，极简纯平嵌入设计，不用怕袜子上的真菌跑到衬衫上的同时，洗护效率还比其以前提升了不止50%，这简直就是为我们这种懒人量身定做的福音啊！